好像有一回有好多客户在说，什么说这样电池能行吗？因为我装电池的时候拿来杂七杂八电池装进去嘛，那也没办法的，然但后就有是人只有在说这种电池行吗？这样拿出去啊。太乱了嘛，因为装电池的时候什么电池都有。暂停。我一个人还真的，你动一个手噻。是的噻，大哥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调到最大吧。好，哥，好了，哥，等会儿你再拿。自己拿的吧。还是暗一点啊，教练。嗯。等一下，你别调，你别调，你别调，你调调这个二档差不多，二档可能比那亮一点。嗯。这三档肯定不行了。等一下，你报上。最大，最大。慢点，快点呢。这是你先你的，OLED。下面的下面什么照的？好了好了好了，我这。OK。在这照一下吧，这个地方照一下。最大最大，真的。OK，站，站。